类似于我们矩阵，我们分块矩阵，我们也会有分块的初等证和分块矩阵的初等变换。那这个时候对，如果用分块矩阵的初等变换，我们就知道这个对分块矩阵的运算，它会比较带来比较简便的这个方法。那么所谓的分块初等证，跟我们以前的一样的，我们分块的初等证就是对这个单位矩阵做一次初等变换嘛。那么第一种情况是分块，我们是分块兑换证。那么我们在二阶的话，就我们可以写成这是零 ，IN，IM 零。那我们只是对单位矩阵做对单位矩阵。那么一般的就是单位矩阵的分块，我们可以写成这是 IN 啊 I。嗯，那么兑换，那我们是把它们两个交换一下。我们看二阶的情况下，就在分成两块的分成两行两列的情况下去考虑这个分块初等证。那么分块被加证，我们是C N 零。零 i 和 cm in 或者这是 im 这是零零啊 cn 那么我们要求的 cm cn 都可逆，因为我们知道分块的初等矩阵对矩阵来说，初等矩阵它都是可逆的。如果我们像这里 CM 和 CN 如果不可逆的话，我们就没办法把它退回去，它所以它不能算是一种初等变换。那例如说我们在分块被乘证里面写分块被乘，分块被乘的话，例如说你把其中一行乘上一个零，那就没办法没办法把它倒回来。当我们乘了个数，必须是非零的数。同样的，我们在分块被乘证里面，我们乘的都是非奇异矩阵。那么第三个是分块被加证，我们是 IM 零，这是 C， 我们看 C。这个写成 M 吧，就写成 C 吧， C 三这是 I N， 或者是 I M 这是 C 四，这是零 I N， 当然 C 三是是。n 行乘上 m 列矩阵，它的行数跟它的列数跟它的列数一样，它的行数跟它的行数一样。好，那么 c 四是 m 乘上 n 矩阵，这是分块初等证。那我们分块初等证都是可逆的，同样我们有这样的性质，分块初等证是可逆的，根据我们的定义，那我们有这个性质，我们就知道我们在上一个视频里面我们讲了这个上三角矩阵下三角矩阵我们怎么样去求它的逆矩阵。
那我们只要这个主对角线这两个元素，这两个是可逆的话，那么这个矩阵它是肯定是可逆的。那么可逆的，我们可以通过用解线性方程组的方式求出它的逆矩阵。那对于一般的这个分块矩阵，我们求逆矩阵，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初等变换的方式来求。是因为为什么呢？我们知道组成一个矩阵相当于组成一个可逆矩阵，就相当于对它做一次初等变换。那我们可以对于分块矩阵来说，我们就可以通过组成一个分块的初等阵，就相当于对它做一个初等变换。那我们来看一下例题，我们看它的初等运算和初等变换的方法。我们是用左乘或者是右乘初等分块初等矩阵。用左乘或者右乘分块初等的矩阵的方法来达到初等变换的目的。我们可以看这项的例题，我们设A B C D 都是 n 阶矩阵，A 的行列是不等于零，那么也意思是 A 可逆 ，AC 等于 CA， 那么证明这个 ABCD 这样的分块矩阵的这个行列是等于 AD 减上 CB 的行列式啊 ，AD 减 CB 不一定等于 AD 减 BC 啊。后来我们可以把它画成上三角矩阵。我们知道上三角分块矩阵它的行列式就是主对角线元素主对角线矩阵的乘积，这个之前我们已经讲过了，讲方阵的行列式的时候我们已经证明过了。那我们就先看一下矩阵，我们先看一下矩阵。好，我们先看矩阵。我们例如说，我们把 C 这个变成零，因为我 A 是可逆的嘛 ，A 是可逆的。那我们做法，我们可以这个做法，你看，把。第一行乘以我们是乘以 A 负的 A 我们是做行左乘行变换，左乘是行变换，所以说左乘C 负的 CA 负一加到第二行，那么它就会这个矩阵 ABCD 啊，它就会变成什么呢？这是 AB， 那么这个就变成零了嘛。那么左乘那么就是负C。A 负一 B， 然后再加上 D。好，那这那就是变成这个样子了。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先那么就。就我可以知道这个行列式的这个乘积，那这个对矩阵来说是这样做，那这个做法
就相当于是什么呢？因为我们是将第一行左乘负 CA 负一，那么就相当于是什么呢？相当于是，这边是我们说是做这个都是 N 阶，所以这是 IN， 我们是将第一行左乘加到第二行去，所以是这个是零，这是负 CA 负一，这是 IN 乘上这是 ABCD， 这个是相等的，所以是AB 零负 CA 负一 BD。好，那这样的话，我们两边取行列式，两边取行列式，这是 IN， 这是零负 CA 负一，这是 IN， 这个行列式，因为两个矩阵相乘的行列式，两个矩阵相乘的行列式啊，就等于它们这个行列式的乘积。所以就等于 AB 零负 CA 负一 B 啊，加上 D， 这是加 D， 加上 D， 加上 D。好，那我们看一下左边等于什么呢？左边这是等于一，所以这是 ABC。D， 好，它就等于这边的 A B 零负 C A 负一 B 加上 D。那么右边的这个，因为是双三角矩阵，所以它等于 A 的这个行列式乘上负 C A 负一 B 再加上D 的行列式。那么我们知道行列式相乘，我们就知道这个 A 乘上负 CA 负一 B 再加上 D， 就是两个行列式，就是两个矩阵相乘的行列式，所以它等于这个负 ACA 负一 B 再加上 A 乘上 D 啊，这就是我们可以这么认为啊，我们可以认为这是 A 乘上这一块的行列式，那么把它乘进来就变成负 A 啊，这整个乘上这一块的行列式，所以是负 AC A 负一 B。再加上 AD， 那么因为 AC 等于 CA， 所以是等于负的 CA A 负一 B 再加上 AD， 那么中间这个变成单位矩阵了，所以就变成了负的 CB 加上 AD， 所以这个就证明完了，所以这个证明就完了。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如果只是做矩阵的运算，我们很容易可以看得到啊，如果只是做矩阵的运算，我们就可以直接去做这个初等变换。可以直接做初等变换。那现在实际上是证明的是用的是行列式。求这个矩阵的质的在求矩阵的质的时候我们可以去我们这个分块矩阵还有用处，那我们之后我们就在讲矩阵的质的时候我们再用这种方法。那么这个做法就是初等变换相当于就是做初等矩阵组成一个初等矩阵，这是初等行变换。好，那这是我们分块矩阵的初等
症和初等病患。